你觉得那京东能遇到的二号种子，哇，这么想的话，妈呀，京东是真的，我跟你说，京东无敌，无敌。哇，今年这么想，一号今年的一号种子是真的爽，兄弟们，为什么呢？今年 LPL 的一号种子，首先小组赛不会遇到剑姬，不会遇到 G2，没有人打得过呀。你说，哪怕京东遇到 DK 啊，现在这个状态的 DK，像这个状态的 T1，不用说了。啊，京东，哎，京东，京东会遇到 TS 吗？怎么可能？都同一个赛区的，不会在小组赛遇到的。但是八强可能是内战，八强，因为你想想啊，TS 是二号种子，TS 只要不是歼击那个组啊，其实他们也没有什么压力的。你看他们去 G2 那边，他们去100T 那边，没压力啊。都随便打。对啊，哪怕是你看，比如说 A 组啊，一号种子。G2、TS、DK 这种，他们也没压力啊。其实你们看，感觉今天可能四强有三个 LPL 队伍都有可能。四强有三个 LPL 的队伍啊！我摄像头怎么是这样的，兄弟们？稍等，怎么了？三算没有是没怎有么了？没有没有三个 LPL 的队伍啊，星爷。有可能的呀，我感觉。这个理论上还是有机会，但是。有点难吧？那你说三个 LPL 的队伍，那个最后一个进，你觉得进不了四强的 LPL 队伍是哪个？你都这么说了，我很想听一下。我不知道，反正京东 TS 应该是稳进的，还有两个，我不知道。啊，所以你觉得京东 TS 是能进四强的，但是 RNG 跟 EDG 是不好说，是吗？都有机会。都有机会啊。但是你刚才说四个自强有三个的话，少一个呢？找一个你说，哎，我不开知玩道笑，怎么哥。说。其实我觉得，行，我跟你讲，最好的是，就跟我们 S9 一样，就是我们四强是内战，因为有可能是八强是内战，这个不好说的。如果你看，京东是一号种子进，TS、EDG、RNG。去 RNG 那个歼击那边的话，不一定是一号种子。我不担心他们不进不了八强，但是呢，他们有可能是，如果是输给歼击的话，万一输给歼击的话，对吧？他们不是一号种子，不是一号种子，我是不是第一名进八强，是第二名。那第二名八强的时候会遇到第一名啊，对有啊，可有能可能内会遇到战，第一名。对，我是觉得有可能，所以这个要只能说看运气嘛，这些东西都是要看运气。所以其实你看 RNG。为什么我当时跟你们说，除了一号种子、二号种子、三号种子、四号种子都没区别呢？你对二号种子、三号种子、四号种子来说，其实你只要少在不要遇到歼击就行。我们当时也是这么说的，我们队内也是这么说的。假如我们进了世界赛啊，我们的今年的成绩，只要不遇到歼击，我们今年成绩肯定比去年好。去年李宁也是十六强，我们也是十六强嘛，对吧？FunPlus 也是十六强，那个时候我们当时也是遇到的是 LCK 一号种子 DK。但是去年是因为我们对啊，反正去年的事情不能说，反正去年那样对吧？所以我们那样子了。但是呢，今年也是，今年歼击的状态比去年 DK 厉害1万倍，对吧？所以说兄弟们，我觉得感觉，三分之一的概率，TS、EDG、RNG 就是三分之一的，总有一个队伍会遇到歼击。但你觉得这么说，那 TS、EDG、RNG 哪个队伍打歼击？赢的概率最大，你觉得哪个队伍比较克歼击的 TS 打吗？法？我觉得 TS 吧。有 TS 吗？这个跟我想法有点不一样。你们是怎么想的，兄弟们？你们觉得 TS、EDG、RNG 三个队伍，哪个队伍的打法有点克歼击，有机会赢歼击啊？我们你觉得是京东吗？不是京东啊，京东是不会遇到歼击啊。京你东觉得第是 EDG 对啊，前是面吧？小组赛怎么可能会遇到歼击啊？我也是，我觉得是 EDG。为什么？因为 EDG 的打法其实很像 LCK 的打法，但是呢，他们打法有点像 LCK 打，他们的打法是 LCK 加 LPL，但他们的打法是有点克制 LCK 的队伍。其实，因为他们打法有点像 LCK 的原因，是因为以前那个就是 Scout 一直在嘛，然后呢，Scout 也是以前从那个 T1 过来的，还有那个 Vive 也是，他们两个在 LCK 打过比赛，而且他们两个人在 LCK 待的时间比较久，后来来了之后，他们也是比较喜欢运营。EDG 很多队伍那个时候很多人说京东跟 EDG 是比较 LPL 最喜欢运营的队伍，只有两个嘛，一个是 EDG，一个是那个京东，去年的 W 三个，但是去年 W 已经
差不多已经那个了，都差不多那个了，都已经这个都去别的队伍了，对吧？都已经都差不多那个了哦。所以我觉得只剩两个队伍，EDG 跟京东是运营比较好的队伍，所以我觉得 EDG 打歼击的概率胜率可能高一点。别的队伍的话也有机会赢，也有机会输，但是 EDG 打歼击，说实话，我是觉得六四，我觉得七三这个有点夸张，六四是有的。别的队伍其实都不用说，不用讲太多。反正我明天要跟米勒一起拍那个，你明天不是抽签嘛，兄弟们。等抽签出来，我们到时候再说一点，简单说一下，明天抽签出来再说。我明天下午就中午嘛，早上要去公司，要跟米勒一起拍一个节目，就可能预测小组赛，然后哪个队伍会出现啊，什么死亡组啊，什么这种东西，就明天我们回来再说。明天是你抽签是吧？不是我明抽天你签，去抽签不吗？是明天不是我抽签，明天我不知道是谁，反正明天我要去公司跟那个米勒一起拍那个。明天不是说早上抽签吗，兄弟们？早上8点吧，好像。不是，没有邀请你吗？怎你么？这么大明星，没邀请你啊？怎么可能邀请我？而且邀请我也不敢去，太丢人了！妈呀，这个事情。一个没进 C 赛的那种选手在那里在帮别人抽签，万一抽到死亡组了，直接被冲了。评论都说多音币是个垃圾，你自己没进季后赛搞我们队伍，妈呀！你真的是想打死你，想干你啊！你赶紧过来，我就打死你一圈。对呀，我这样我不想被这样冲啊！我记得有一点赛况。好像是，你想想，万一我帮他们抽到一个歼击了，我帮他们抽了，对吧？抽签，然后我说，比如说什么什么什么战队，然后。一号是哦，歼击，看一下歼击啊。然后二号抽到了，二号是哦，或者什么三号哦，四号哦，然后读音壁哦。这谁去谁被骂的这个东西？